我们现在讲一下验修工具箱的原工具。那原工具箱面目前我们只有2个功能，有一个圆弧转圆。圆弧转圆就是将这些圆弧转成一个磁圆。那比如我们可以单选一个，好，它就转换成圆。那你也可以说宽选。转换的时候，你看这些线啊跟线型的话，颜色它都会一模一样的，不会改变。那我们第2个就是说批量修改圆跟圆弧的半径。我们先倒回一步，倒回去圆弧，我们选择这个命令，然后这里可以输入半径，比如我们输入个5毫米，这样宽一下的话，全部都会变成5毫米。好，你看这些大小都会变成5毫米。那它也会，如果我们比如中间，我们先倒回去，中间加一些干扰的线过去，然后我们也可以读取里面的其中一个，比如我们输入一个 S 的话，就读取，比如我们要把所有的圆变成这个圆这么大，我们选中它，好，它就会读取到 18.4i5， 那你再来宽。那所以我们这样宽选的话，它会自动过滤掉圆跟圆弧，只能选到圆跟圆弧，像中间我们画的这些线它都选不到的，它会自动过滤。那我们宽一下，你看现在全部变成了这么大小。